接下来马上欢迎这位来自台中24岁的黄伟閔，我们先来听听他的歌声。守着你的回忆，泪在笑，抱着你的回忆，爱过的每一秒都知道。欢迎黄伟閔。第6位挑战者黄伟閔，真假音转换运用自如的他，今天会带来什么样的演出呢？好，来自台中的朋友哦，来，我们来看一看剩下的签有哪几位，只有2位了。林宜融跟曾沛慈，有没有至少你比较，你知道，你面对他会稍微你比较不会紧张的哪一位？林宜融还是曾沛慈？刚才我有跟宜融合照，所以我觉得也许对着他比较不会那么紧张。哦，有合照就稍微放松。好，抽签，看你抽到的是谁。第6回合，黄伟閔的对手会是气质才女林宜融，还是歌声情感充沛的曾沛慈呢？好，抽签，看你抽到的是谁。好，那就不要太紧张了。林宜融，请出列。第6回合，声音清亮的黄伟閔对上气质出众的林宜融，到底谁能取得胜利呢？你慢慢靠近，无声呼吸，风平浪静，潜藏着陷阱。我步步为营，在你的领域里，担心突来的致命一击。爱既然已粉碎，又何必再拖累？连最后一滴泪，在风中摇摇欲坠。我忍住了伤悲，配合你安排的骗局，看着你流下耳语的眼泪，是真心的忏悔，是假面的慈悲。我看清了真伪，已不能全身而退。你迂回的包围，还不如解决的干脆，何必再浪费耳语的眼泪。谢谢，谢谢。接下来呢，这个要迎战的林宜融带来什么歌曲？是 Nora Jones 的 Nightingale。Nightingale， 欢迎我们的林宜融。谢谢。Nightingale, sing a song of love that it once belonged. Nightingale, tell me your tale. Was your journey far too long? Does it seem like I'm looking for an answer to a question I can't ask? I don't know which way the feather falls, if I should blow it to the left. Nightingale, sing us a song of the love that it once belonged. Nightingale, tell me your tale.
Yes, your journey far too long. All the voices that are spin around me, trying to tell me what to say. So can I fly right behind you? You can take me away. You can take me away. You can take me away. 谢谢林宜融的演唱。好的，这一组呢，首先有请我们的张宇老师。我觉得黄伟閔这个歌哦，我听起来比较像在唱儿歌的感觉，因为它是3拍的哦。爱既然已粉碎，又何必再拖累？连最后一滴泪。你的唱法就是这样子。那我不知道林志炫怎么唱，但是如果就我对歌曲的了解，你可能自己要做一些轻重音的分别，比如说，连最后一滴泪在风中摇摇欲坠，我忍住了伤悲。就是我不会在每一个第一拍的时候下音，我可能忍住了，我会在第3拍的后半拍才出来。这个就是它会让你的唱这个歌曲的时候不会那么 stupid 的感觉。连最后一滴泪在风中摇摇欲坠。真的，这个家庭主妇很奇怪，而且我今天第一次发现她的眼神会勾人的，唱一唱这样子。张老师，我上一场就有发现了，他本来这样，然后他突然又这样对眯起来，又这样勾一下，他的人生有了一点变化。因为其实每一次来录影我都很开心，所以就很 happy。越来越喜欢这个舞台啦，他可以放得开了。先来看看这一组的分数，首先黄伟閔的分数是几个灯？请评审按灯。黄伟閔的演唱得到的分数是15、16分。好，接下来是我们阿妮 Hello Kitty 打不死的蟑螂之家庭主妇可以得到几分？请评审按灯。林宜融得到的分数是20分。谢谢老师。好，非常高的分数，谢谢。OK， 这位厉害了，大家一直讲他那个能量一直在进步的，对不对？上一秒他笑着跟你拍照，下一秒笑着把你干掉，厉害咯，好不好？掌声谢谢林宜融。谢谢。